系 Andy is Taipei。大家好，我系主音 JKY。我系吉他手万平。我系 bass 嘅 Andy。我系打鼓嘅 Kelvin。其实呢首歌系讲我唔想咁易相信一样嘢，因为我经历过好多嘢，就系我相信过之后，其实到最后嗰样嘢系假嘅，即系受骗啊。无论嗰样嘢系感情又好，可能生活上唔同嘢又好，即系歌其实佢哋已经做好咗噶啦。就是我哋陣間會聽到嘅 Don't Believe。係啦，只不過係可能可能俾咗少意見啦，即係聽完啊，不如啲古樂歌啊，喺即係咁就羅賓同阿星加翻少少元素落去啦。咁之後唱嘅時候改翻啲歌詞咯，英文版嘅當時得英文版。跟住我就話，不如整個中文版啦，即係你哋冇中文歌，即係英文歌就夠啦。咁啊，外國市場你玩曬啦已經，咁啊本地嘅留翻小力啦，好冇？係啦，即係參與下啊。咁所以聽到的就是原本的歌已經在這裡，而 Color 的加入令它多一點不同的顏色了，是的，本地本地味了，都不是少少的，都多多了，是的，這樣玩是挺有趣的，就是原來他們本身的編曲已經很豐富了，只不過看看怎樣去再做漂亮一點，還有個感覺是一首歌有中文英文版，其實都很少接觸到這件事。